当当当当！哎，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是你的好朋友老卡啊，欢迎来到我的节目啊！不专业评测，瞎胡逼打靶。今天我拿到这一个卡98这个是一个全功率版本的卡98啊，这个 F 标也不在了。之前我们拿到那把是限制功率版本的，就是卖家发错货了。然后我跟这个卖家说，我说你们给我发一把全功率版本的吧，他还不肯发，他们说他们要跟那个供货商聊一聊啊。结果我就退款嘛，退了以后我又找了一家新店买了一把，哎，还便宜了50块钱，嘿，你看看。这个运气真好哈，便宜了$50，划算划算啊！但是只不过呢，他们给我发错货了，我订的是177.177版本的，他们给我发了个.22版本，行吧，.22就.22吧啊。这把枪呢，我玩了一下，就是感觉缺点的就是它比较长，在车里面呢它有点施展不开，躲在帐篷、草地、树林里呢都还可以啊。然后我配了一个倍镜啊，这个是一个4至16倍的倍镜。今天呢，我们打25米靶，然后尝试一下，看一看它的这个精度怎么样啊。然后镜子呢，我是已经调完了。然后我们使用的子弹呢是这个 JSB 的子弹啊 ，JSB 的子弹也是那个18格令通用的蘑菇弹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打靶 ，Let's go。我们今天呢还是打5种子弹啊。然后先从第一种这个 JSB 的18.13格令的开始打，然后还是打5发一个 group 的，现在开始射击。它是有弹匣的，但是我们不用啊，我们还是用这个一颗一颗上弹，这样好数。但这个效率是肯定差一点。这个戴安娜的管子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比较挑弹，比较不容易找到合适的子弹。但是还好啊 ，JSB 的弹呢，它大部分枪它都适配。现在这个方向是有点背光的，不是太好。606啊，这个 FPS 是606，18格令的弹它才打600多 FPS， 压力明显有点低了啊。作为 PCP 来讲，这个枪真的是很挑弹。接下来我们打这个16格令的 Air Armas，16格令的子弹呢速度会快一点。接下来打这个14.43格令的 JSB 蘑菇弹啊。这个弹的平均初速在770啊，然后打这个14.3格令的这个空间弹啊，然后就是最后打这个哈迪斯啊，哈迪斯打这个。打完了啊，我们现在去检查一下，看一看效果怎么样。一开始这个 JSB 不是太好啊，它是轻的子弹会比较好一点。最后打这个哈迪斯比较好一点，然后这轻的子弹比较好一点。它这个子弹呢，它有点左右晃，枪的精度呢是有一点问题的，但是还好，不算是问题，不算太大啊。我可能可以通过调整击锤跟那个气压来改进一下。好了，欢迎回来啊！我们刚刚看到了啊，这把是没有限制初速的，但是它的初速也并不是太快啊，普遍在打那个普遍都是在800以下的 FPS， 打重一点的子弹甚至只有600多 FPS， 所以说它的这个击锤我怀疑它可能是比较轻，不知道它能不能调整击锤啊？还有就是它的气压的出气量不知道能不能调整。调的话可能要把这个枪体给拆开。初始设置来讲的话呢，这把枪的精度还可以啊，不算是太差，也不算是太好，就是说25米呢勉强的一个合格的水准啊，就是一个手指头这么大的一个散步，勉强合格的水准。但为什么勉强合格呢？虽然说它能用手指头挡住，但是它的弹道是有点左右横移的
啊，有一点左右横移、左右晃的，就证明这个枪口的出口呢不够好啊。还有就是也可能是没有找到这个好的子弹，合适的子弹，可能下一次再打看一看，打别的品牌的子弹，或者是别的那个重量的子弹，看一看效果怎么样啊。我们现在总共打了大概是30发不到啊。它还有大概有20把的气量，这20把的气量我估计还能再打个10多发，所以说总的来讲的话，大概是40发的续航啊，续航还可以吧，就是勉勉强强。这一类的枪呢，就是说它是属于叫做仿制品。什么叫仿制品呢？就是现实世界当中有的这个叫做火药枪，然后呢做成了气枪版本。这一类的枪呢有一个特点大部分呢都是玩具，它可以完成一些工作，但是呢它不能完成这个就是太困难的工作比如说你要100米打个什么东西80米打个什么东西，这很够呛。50米以内吧，我认为它的精度应该是在的，但超过50米可能就不行了。所以说这玩意儿反正就是玩嘛，玩一玩可以，挺帅的，是不是98K 一个挺帅的枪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我请点赞关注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老卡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